让我们一起来敬拜。主啊，你是生我们的磐石，是拯救我们的磐石，是我们投靠的磐石。你是山寨，你是避难所，你是我们的父，我们的帮助就是从造天地的耶和华，我们的父，我们的磐石而来。我们要一起向你献上我们的敬拜。主，你不知动摇，有耶和华的帮助，还要惧谁呢？耶和华是我牧者，你不知缺乏，有耶和华作我警醒，必全然得胜。耶和华是我我要单单仰望。
主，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我要依靠你，我要藏在你怀里。主，你是我的避难所，你将擦干我你是我的避难所，
是我的避难所，哦主。我们站立在你殿中，谦卑自己来到你的面前，主耶和华，我们举手向你呼求。为这百姓，为这土地，谦卑自己来到你的面前，主耶和华，我们举手向你呼求。谢谢你，
你借着所罗门的口告诉我们，无论什么灾祸疾病，我们向你谦卑自洁，悔改归向你，向你献上祷告，你就必赦免。我们相信你已在天上观看垂听，你也必赦免我们的罪恶过犯。主，愿你安慰我们当中生病的、忧伤的、困境的，在疫情当中担心受怕的，失去家人的，失去工作的。主，我们再一次恳求你，愿全地悔改归向你，求你自己亲自释放那捆绑我们的，只有你能。主，我们把一切的荣耀颂赞都归给你。阿门。